像我们刚才在做那个路径跟随的时候，如果有人有试过，应该知道，你现在如果拉4个面，有时候可能会拉得起来，有时候可能会拉不起来。如果你刚有试过，应该会有感觉。而且你这样手动去拉，其实比较累哈。那当我们现在点一下的时候，注意看啊，你看下面这边有写什么？好，什么 ALT 等于面周长。假设我们现在要扫一整圈的话，你可以按键盘 Alt 键，按这部分，再点一下这个面，点一下，就整圈扫好了，4面都扫好了。所以如果要扫整圈的话，你不用手动去拉。好，来再一次哈。假设我画个线，这边，我们做个倒角也可以啊。那我现在是要转个方向嘛，方便看到下面的面，一样点路径跟随，点一下这边，然后 Alt 键按的部分，点一下下面的面，点一下，这样4面